竹笛市场10月6日正式关门，我们回顾一下这个号称全世界最大的鱼市场到底有多厉害，又为何要搬家呢？所谓竹笛在日文有造地的意思，因为这里其实是一片东京湾上的填海地，在江户明历年代，也就是17世纪中就已经出现，最初为神社和武士住所，慢慢变成外国人居留地和海军用地。1923年关东大地震重创日本桥和其他鱼市场，市政府在竹地明石町成立临时市场，直到1935年迁到现在位置，成为正式的批发市场。市场面积23公顷，相当于68个标准足球场，每日进出超过18000辆大小车辆，和接近42000人进出。整个竹地分为场内与场外市场两部分，场内市场就是有83年历史，负责水产蔬果批发的市场部分，所有食物都由7间大型水产批发商及3间蔬果批发商供应，741间中间批发商就会将投标或买回来的食材送到餐厅与消费者手中，另外还有167间餐饮店，当中游客喜爱的餐厅寿司大就在这里。而场外就是围绕市场外围而成的商店街，由于两者管辖权不同，今年10月初搬迁的其实只有场内部分。整个批发市场里约有480种水产，每日总共卖出超过1600吨，接近89架双层巴士的重量，交易额就达到16亿日元，相当于4.3亿台币。单算日本人最爱的尾鱼，平均每日就卖出161吨。以蓝鳍、太平洋蓝鳍、大眼尾鱼3个品种最多，新鲜鱼冷冻的加起来占全日本出货量接近12%。竹地之所以要搬，是因为设施老化，新市场将会接近大2倍，有冷气系统为鱼类保鲜，但远离黄金地段，商家都担心少了游客过来。搬迁之后，场内腾出的空间将改建成2020年奥运的物流交通枢纽。到10月6日的正式闭幕和10月11日的东洲市场启用，香港苹果都会现场之急，大家记得留意了。